加好，这个是水钻上的一个过载保护器，它起的作用是漏电保护、超负荷使用的保护，就是从这台水钻上拆下来的。客户说这台水钻的保护器一直跳，最后保护器的内部烧掉了，不通电，水钻也没法工作了。今天这个视频拍的就是更换水钻过载保护器的整个视频。水钻的手把打开，就能看到水钻上这个过载保护器了。过载保护器的另一侧有一个塑料的螺丝，我已经把它拧开了。把旧的保护器取掉，直接找一个对型号的新的进行安装。这个是我拿的新的，或者保护器插头直接插上，把保护器固定。手把安装好之后，通上电源试一下。水钻运转正常了，那这台水钻就维修完成了。